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工厂白老师，每天只讲游戏的工厂啊。节已经过完了，依旧有老铁没有回家，我就讲了，对吧？大家千里之外从家里面出来，对吧？背井离乡的到我这儿了，那就是大家的第二个家。你像现在天热了，屋里边确实比较凉爽，空调给大家去开着的，啊，小风一吹，还是那句话啊，这段时间再出来找活，对不对？进个有空调车间的，你哪怕不做长期的，把夏天这几个月给度过，确实空调车间干活是比较爽的。如果说你对吧，我对这个无所谓，我只对到手的 money 感兴趣啊，工资越高我越开心，对不对？你像我南通那个288的，就夏天这2个月，稍稍热一点，然后戴个安全帽，到手满勤工资8000多，没问题的。你像有没有过万？那过万的也有，不过呢，你要是真的能吃苦，那我能给你安排安排，那就不细讲了。还是呢，讲回空调车间，我苏州本地这个苏州半导体，对吧？到手也是8、9千，能拿个1万多。但是这个工厂的话，它是偏年轻化的，有一定的学历，对吧？学历对进厂来说可能没什么太大的作用，但是它是一个敲门砖。你有这个学历，刚好跟工厂你的专业跟工厂这个所需要的对口的话，其实你也能混得蛮不错的啊。有学历其实还是比较好的啊，这一点大家切记啊。学历还是这句话，敲门砖啊，有比没有要好，没有进厂做普工那也是没关系的。端午节过完之后啊，我这些好厂依旧进行啊。好了，我是工厂白老师，今天的话呢，咱们就先聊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